快拦住他！好呀，你们儿子早就有了小好，还来联姻骗婚是吧？肯定是你女儿不检点，我儿子才逃婚的。就是，我不死了你个嘴！什么呀？太不检点了！哎呦，这样玩不成啊！太像话了！这，要什么？拿女人吧，都是自家人叫的啊！世家豪门哪有什么爱情？都是自家人叫的啊！对，你看，这个电流从这边走，然后运到这个电阻，明白了吗？以后每周三有空就来我这里，我帮你把物理补上去。谢谢老师。这孩子，老师，他们说我的家庭情况不符合评规生的资格，我是不是？谁说的？来，把这个表填了，我帮你填。你的家庭情况，老师最清楚。老师，我没事的，你赶紧填，填完了今天在我这儿吃完晚饭再走。林雅老师，当年你罩我，今天我绝不让你输。今天这场婚礼，我来当新郎。戒指给我。今天你的新郎来了。嫁给我吧，我保证会对你好的。林雅老师，我帮你解围，你可千万别让我下不来台啊！对不起，我来晚了，但是我保证，今后的每天我都会陪在你身边。好呀，谁说你女儿没有搞野男人？现在这不就是的吗？就是。放屁！再敢胡说，看我不撕了你的嘴！你是哪来的野小子，敢在这儿捣乱？保安，快把他抓起来！怎么回事？再问你最早的那天，或许也留下什么让你改变。后来你转了念，偏激相信心中一颗玫瑰，困在球房里听见音乐，你开启了演唱会，把伤情对上组成球队，只夺下那世界杯。也许是那天。他们死，我们也死，看谁气死谁。老师，对不起啊，我实在是没办法，所以才，要不然你也太没面子了。老师，没想到你还有这种癖好啊！我是实在没办法，所以才。没办法，有多没办法？我就是很没办法，所以才怎么？是我的腿不好看吗？是不够长，还是不够白？不是，我就是林雅老师，喂，季明，你跑哪儿去了？婚礼仪式都结束了，你怎么到现在还没来？林雅老师，你的婚礼是在皇冠假日酒店呀，这仪式都结束了，也不见你过来。皇冠假日酒店，皇冠国际酒店，我跑错地方了？那他是谁？怎么了，我的新婚帐？我的新婚帐。皇冠，你不……刚才抢婚的时候不是挺勇敢的吗？怎么，现在紧张？还是说
你想反悔？不是，你要是敢反悔，让我4年下1天被逃2次，你就死定了。不反悔，不反悔，怎么可能会反悔呢？我就是。这是什么？觉得我配不上你？配得上，配得上，怎么会配不上呢？啊！还在等什么呢？什么等什么？去民政局啊！你不是要娶我？不是，我可能搞错了。搞错什么？戒指戴了，誓言说了，你现在想反悔？这是什么？我的工资卡，我是星林科技集团的实习生，刚参加工作，月薪3000。星林科技？你说的是这个星林科技？张总，您认识我们老板？上周刚收购了他们公司的所有股份，现在我才是你的老板。老板也没收到消息说我们换了老板啊。怎么了，我的小员工？我能先起来吗？别紧张，这张卡我收下，作为交换，这个给你。这我不能收。人品倒还可以。不打算带我回家吗？我的新婚帐。愣着干什么？快开门！要不您先在外面等一下，我进去收拾一下。怕什么？我又不会吃了你。比我想象中的干净。愣着干什么？不饿？哦，我给你煮面。家里只有这个，但是我放了鸡蛋和青菜。味道怎么样？这面是咸了还是淡了？味道还不错，不过，你就打算让你的新婚妻子睡沙发吗？这当然不是了。还不跟过来？难道要我抱你？帮我把衣服解开。怎么，不敢？刚才抢婚的勇气呢？床铺好，你今天晚上就睡在这儿。我睡客厅，你放心，我睡觉特别老实，不会打扰你的。哦，新婚之夜就打算让我一个人独守孤房，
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不敢，我睡沙发就好。站住！明天请个假，我带你去看房。啊？看房？怎么，刚结婚不打算要婚房？我明天有事儿，我要去参加高中同学聚会。同学聚会比陪新婚妻子看婚房还重要。不是，是他们非要让我去。那你早点回来。晚安。傻小子，还是个正人君子。沈金明，沈金明，沈金明。司总，我去参加同学聚会了，早餐在桌上，记得吃。冰箱里有牛奶，热一下再喝。沈其明，这傻小子还挺笨。明天，兄弟，终于要见到你了。你小子，当年发着高烧说胡话，非要送我法拉利，其实哪需要什么豪车呀？能再看到你活蹦乱跳的样子就够了。明哥，行，这么亮行，等我以后发达了，赚大钱，我一定送你辆法拉利，让你也风光风光。瞎说什么呢你？快到医院了，再忍忍，等你好了，请我吃顿好的就行。法拉利那玩意儿能有小电驴好使？这人看着有点眼熟啊！哎呀，这不是沈继明吗？沈继明？哪个沈继明？哦，我想起来了，就是那个高中骑着破自行车吃馒头啃咸菜的那个沈学霸。不是吧，班长，你真把他找来了？你看他这身衣服，不会是二手批发市场淘来的吧？哟，沈继明，给大家介绍一下，咱班当年的励志典范沈继明同学。这么多年没见，没想到还是这么的朴实无华呀！沈继明，听说你现在还在实习，不是开玩笑吧？当初在咱们班可就属你学习最拼命，怎么快到毕业了还在实习啊？不能还是月薪3000吧？你们说完了吗？我今天来这儿不是听你们阴阳怪气找优越感的，至于我挣多少钱，跟你们也没关系。要不是看在明天的面子上，我来都不会来。幺哥，找明天，沈继明，人家现在是明天科技的陆总，承接兴利集团的业务。是啊，就他还想找陆总。你一个小实习生，想跟人攀关系啊？想干嘛？是想蹭点人脉，或者冲此借钱啊？我看你啊，还是趁早滚蛋，别待会儿等到陆总来了，在这张着陆总的眼。快滚！这是谁呀？滚蛋啊！哎呦，你可来了！没什么，没什么，就是有个不知天高地厚的穷酸老同学，在这胡言乱语，败坏大家雅兴。我正好请他出去呢，以免扰了您的雅兴，不是？明天，好久不见，兄弟。明天，我就知道你不会忘了兄弟的。去，停车去。你什么意思？你听不懂人话吗？我让你去停车，把钥匙拿好，别刮花了我的车。哎呀，原来沈继明你是他当谋杀小弟的呀！沈继明，你该不会真以为陆总要送你车吧？明天，你认真的吗？怎么，你不愿意啊？行，停完车我给你200小费。这样子，哎，对了，我这个车可是法拉利，
SF90，全球限量，你光花了一片漆，10年工资都赔不起。沈继明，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。你的车我不停。你肯不给我面子？你以为自己是谁呀？我为什么要给你面子？站住！沈继明，陆总让你站住，没听见吗？耳朵聋了吗？怎么骂完人就想跑？天底下哪有这么便宜的事啊？就是，给陆总道歉，跪下道歉，道歉，跪下呀！沈继明，你以为陆明天拿捏不了你一个小小的沈继明吗？你不就是心灵集团那个小实习生，最不值钱的臭玛瑙？你一个小小的螺丝钉，心灵集团一抓一大把，踩死你比踩死一只蚂蚁简单多了。沈继明，你到底算一个什么东西？你们心灵集团的 CEO 司总，我认识。司总和林夏一个姓，哎，这个姓不常见。对，就是你们心灵集团的司总，我一个电话就能让你在行业里出名。陆总牛逼啊！沈继明，这下你可完蛋了。我现在给你2个选择：一，给我跪下认错；2，你行业出名。沈继明，识相点，别自找苦吃。你还是老老实实下跪吧。我听说你结婚了，那你这没了工作，不得跟你老婆一起睡大街去啊？没想到你有老婆了，真不知道谁这么眼瞎能看上你。还好当初没跟你，不然现在岂不要跟你一起摇尾起？你们欺人太甚！喂，沈继明，你那边怎么这么吵啊？同学聚会结束了吗？结束了就赶紧过来陪我看房。哟，你就沈继明的老婆啊？没想到你眼这么瞎，能看上他这个废物。沈继明，你老婆该不会也是月薪3000吧？妹妹呀，你们是怎么认识的呀？该不会是在什么少儿不宜的场所一见钟情吧？到底是谁？哎呦，生气了！我是沈继明的老同学啊。怎么，你老公没跟你提过我们？哎，也对，毕竟像他这种废物，估计连朋友都没有吧。沈继明，你老婆的声音还挺好听啊，该不会是什么 KTV 的公主吧？说不定是洗脚城的呢。把手机还我！哎，急什么？让你老婆也听听，她到底嫁了一个什么废物！妹妹呀，你听好了，你老公现在得罪了我们陆总，马上就要被开除了。你现在赶紧来订好酒店8八包厢陪酒，说不准陆总心情好，还能赏你们口饭吃。不然啊，你就准备养一个吃完饭的废物吧。好，司总，3分钟，我要订好酒店888包厢的监控权限。是，我现在去联系。骂我男人是废物，敢让我去陪酒，什么东西？敢这么跟我说话？敢这么欺负我的人，你们最好已经准备好棺材。看房，沈继明，你还真是和你那个瞎眼老婆一起做白日梦啊！就凭你们俩加起来月薪6000的富豪，打算去看什么房？看公共厕所怎么排队吗？沈继明啊，别上气嘛，这苏大美女话糙理不糙，就你俩这条件，看房太不切实际了吧？不过呢，哥们儿，我最近啊刚拿下了一套全新的私人高端会所，你老婆不就刚好是干这行的吗？这样，看在老同学的份上，让你老婆来我的会所上班，就凭你老婆那独特的审美眼光，能看上你，说明她身上肯定有她的过人之处，肯定能服务好那些大老板。到时候你小费啊、提成啊拿到手软，我保证，到那个时候，
你们两口子就能买套房子了。张班长，你这也太仗义了。沈继明，还不快跪下来谢谢班长，给你和你老婆指了一条出路。就是啊，这可比当码农有前途多了。以后发达了，可别忘了老同学呀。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谢谢班长呀！老同学，怎么不说话了？该不会是高兴坏了吧？张自明，你个王八蛋！沈一鸣，你敢打我！沈继明，你想找死吗？哼！陆明天，你给我听好了，老子当年就应该让你病死在那张破床上。当年，就算我眼瞎，才会省吃俭用抠出那点医药费救你这条白眼狼。哼！沈继明，你敢打敢骂？我以为你有多大的能耐，原来憋了半天，就是想拿这点恩情当借口。哼！怎么，你想找我陆明天要点钱吗？我有。够吗？不够，不够，我还有。够不够？不够，给，我还有。这就是我惦记了这么多年的兄弟。赶紧拿着钱去还恩情吧。不用了，当年那点钱，就当是喂了狗。你说什么？没什么，当年就当我眼瞎，看错了人，看错了兄弟。现在我不认识什么明天科技的陆总，出了这个门，我和你陆明天恩断义绝。从今以后，桥归桥，路归路，再无瓜葛。沈继明，你他妈到底算个什么东西？这么跟我说话，恩断义绝，你也配？你以为你是谁呀？你不就是心灵集团最底层的一条狗吗？我碾死你，像碾死一只臭虫，信不信？沈继明，你他妈活腻了，敢跟陆总这样说话？快给陆总跪下道歉认错，不然我今天让你趴着走，信不信？给我滚开！你还愣着干什么？给我打！打死这个不知死活的东西！沈继明，给我听好了，这就是得罪我陆明天的下场。你那点可笑的恩情，还有可怜的尊严，在我的眼里，狗屁不如。我的男人，你们也敢动？司总，你司令夏，她就是刚刚说过那个星云集团的财团女王。天哪，她怎么会在这儿？没事。刚才谁动的手？司总，误会，我们就是跟继明开个玩笑，闹着玩的，真的。我们几个同学之间开个小玩笑啊，你们别生气。我们就是说要请这个继明喝酒呢，你们说是不是？陆总，你慌什么呀？就沈继明这种废物，能请来什么真货色？别说了，看我怎么教训你！喂，刚才这废物说你是他老婆，哪家夜总会进来的演员啊？哼，该不会你们是 KTV 的同事吧？他点你出台得多少钱？啊！你敢打我？打你？我这是在教你。第一，你的命不值钱；第二，敢动我的人都在太平间里排号；第三，再让我从你嘴里听到夜总会3个字，
明天宋家就等登报寻人吧。来人，把这位小姐请去精神科检验，疯病晚期就别放出来咬人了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听说你想让我出来陪酒？司总，我错了，司总，全是醉话。醉话？季明，他说的是醉话，你信吗？季明，我错了，季明，我那全是醉话，我胡言乱语的，你信我，我们这么多年的兄弟了，季明。醉话，陆明天，刚才你让我跪下道歉的时候，可是清醒的很呢。现在开始攀兄弟情了。季明，我不是东西，我该死，我该死。只要你能消消气啊，我什么都不要，我公司也不要啊，车子房子都给你，我去你公司当保洁都行，求你给我条活路吧，季明，求你了，季明。刚才说过了，我和你恩断义绝，再无瓜葛。我老公说了，你们毫无瓜葛。那么现在开始清算。司总，求你高抬贵手。林秘书，司总，即刻起，全面终止新灵集团及所有关联公司与明天集团的合作。通知所有合作伙伴，谁敢再与陆明天合作，就是与我司林下为敌。是。司总，你不能这样说呀，司总，我公司会破产的，司总，你知道我欠了多少贷款吗？你这是要我的命啊，司总！要你的命？你逼着我男人下跪的时候，想过他的尊严？你要全行业封杀他的时候，想过他的前途？陆明天，这是你应得的。我操！我真的错了，司总、季明，求你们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当牛做马报答你们。老公，你想怎么解决这件事？林夏，季明，公事公办。啊！好，报警！报警？为什么报警？你以为我不知道吗？你们明天科技上个季度的财务报表有多少假账，有多少偷税漏税，还要我一一举例吗？你怎么知道？陆明天，告诉我，凡是与我星林集团合作的公司，我想查的祖上3代一清二楚。来人，把他带下去。别，神经病！你看在季明的份上，一定要帮我说话，求你了，季明！我要进去我就全完了，季明！你们几个刚刚举杯。季明哥，老同学，我们错了，我们真的错了，都是陆明天逼我们的，都是他逼我们这么说的，我们心里根本不是这么想的。对，都是陆明天，他有钱有势，我们不敢不听他的。季明，你最重情义了，你应知道我们没有坏心思，我们只是嘴贱。季明，你大人有大量，肯定不会跟我们一般见识的。司总他一看就是菩萨心肠，肯定不会跟我们这些小人物计较的。季明，刚才你们让我跪下道歉，骂我老婆，甚至要动手打我的时候，怎么不念同学的情义呢？我混蛋，我不是人，我这样出水该打。季明，只要你原谅我，怎么打我都可以。我也该打，我也该打。季明，我们就是一群失联的小人。季明，你现在不一样了，你是司总的丈夫，你地位尊贵，不要因为我们脏了您的手。你们这副嘴脸简直叫人恶心。林秘书，司总，记住他们的名字和公司，凡是与我司家有合作的企业，不得录用，不得与其有合作。既然他们想攀附权贵，拜高层，那就让他们尝尝被整个圈子唾弃的滋味。司总，不要，司总！怎么还生气呢？
难道要我亲自赔罪？不，我是没有想到你真的是星林集团的司总。所以现在知道我是你老板了，你是打算辞职、跳槽，还是潜规则上司？我没有想潜规。你说你怎么就跟他们打起来了？等我来处理不好吗？他们骂我可以，但是骂你，我忍不了。沈继明，你老婆的声音还挺好听啊，该不会是什么 KTV 的公主吧？说不定是洗脚城的呢。个王八蛋！傻子，伤哪儿了？没，就是肋骨。去医院，现在不用。两条路，要么老实交代伤势，要么我亲自检查。没。这是真的只是皮外伤，回家擦一点药就好。这笨蛋，明明最该被保护的是他自己。喂，司总，不好了，王家那边终止了所有合作，就连京湾项目也被紧急叫停了。我们前期投入的30多亿资金，现在全部都资金链恐怕撑不过这个季度了。什么？司总，应急方案的初步框架已经出来了，设计部的赵总监评估后觉得是否考虑与王家合作。如果我们不和王家合作的话，后期亏损额度会很大。他的建议是否考虑再与王家的合作？告诉他，和王家合作绝无可能。我要的是解决方案，不是困难报告。如果他揍我，就让他自己写好辞职报告，绝不该走人。是。这怎么可能完成？王家的核心技术和图纸我们根本没有，临时去找替代方案，这怎么可能？赵总，你先别着急嘛，我倒是有一个主意。您看我们新来的实习生沈吉明，他呀工作可是认真呢。既然司总非要让我们出一个解决方案，那不如就把这个机会让给他。到时候方案出不来，项目出了任何问题，跟您可就没有任何关系了。这锅啊，总得有人背不是？沈继明，赵总，继明啊，你来公司也有一段时间了，表现一直很积极啊。现在咱们公司遇到了难关，正需要你们年轻人站出来挑重担的时候呀。是啊，沈助理，这个项目可是我们司总亲自盯着的大项目，现在遇到了点技术瓶颈。我们赵总监在司总面前极力举荐了你，说你是难得的人才，肯定有办法解决的。这不是让林夏最头疼的项目吗？赵总监怎么会突然交给我一个实习生？还说是极力推荐，这是我当年全国建筑大赛的作品，悬挑结构失效分析，和这金湾楼建的情况一模一样。沈助理，怎么一直不说话呀？是不是没有信心啊？赵总，这个项目之前是王家负责技术板块。是啊，现在王家已经撤资，连基础图纸都没有留下。但是司总说了，1个礼拜必须拿出替代方案呀。1个礼拜？这时间……小婶儿啊，只要你接下这个活儿，姐姐我啊肯定会关照你的。哎呀，继明啊，这个是个好机会啊！这个项目只要你能拿下，就会向司总申请破格提拔，给你升高级工程师，薪资翻倍。到时候你的前途那可是一片光明啊！
是啊，小婶儿啊，以后啊，生活上、工作上要是有什么不懂的地方，尽管来找姐姐我，姐姐我呀，一定会好好照顾你的。这个项目你不接也得接，这个锅你背定了。看来是躲不掉了，也好，正好借这个机会，看看你们到底想玩什么花样，也能真正帮宁夏解决这个麻烦。好，这个项目我接了。哎呀，好，我就知道静明是栋梁之才。快，宣传书给他。沈助理啊，以后还要多多指教哦。签这里哦。哎呀，静明啊，我早就看出来了，这次要是成了，我会向司总申请给你升职加薪，说不定还能上总裁办呢。看来他们还不知道我和林夏的关系，也好，传开了也不是什么好事儿。现在的年轻人啊，真不知道天高地厚，就知道表现自己，到时候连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这不正合了您的意了吗？等他背了锅，您拿到了王家的核心技术，再回来谈判，还怕司总不跟您低头？看看还有什么可以让他背锅的项目，全拿出来。不容易遇到个傻子愿意背锅啊，可不能放过他啊！什么？你疯了？这项目都敢接？哇！老天爷，季明，你不会是被赵总监他们忽悠了吧？这个项目一直是王氏的核心团队在做，那可是人家的看家本领，你一个人怎么可能做得完嘛？就是啊，这明摆着就是个天坑，谁接谁死。赵总监自己都不敢接，甩锅给你这个实习生，这明摆着就是让你背锅呀！我听说赵总监和王氏私底下还有些不清不楚的关系呢，那现在让你接这烂摊子，肯定没安好心。季明，你想办法推掉吧，现在去说还来得及。谢谢你们告诉我这些，具体情况我都清楚。但是这个项目对公司很重要，对司总也很重要，我不能眼睁睁看着它烂掉吧，总得有人试试。你试什么试啊？这根本就是不可能完成的任务，你会被坑死的。就是啊，这逞英雄也不是这么逞的。放心吧，我心里有数。这个傻子到底图什么呀？唉，但愿他真的有办法吧，不然可就惨喽。沈助理真是能者多劳呀！赵总监说了，这些项目一并交给你负责。赵总监对你可是格外信任啊，一般人求都求不来。但是我现在手上有金湾项目，要求1周内给出方案，我实在没精力处理这些项目。哎呀，沈助理，年轻人就是要多干活，多锻炼，才能快速成长呀。再说了，领导交代的工作哪有推辞的道理？你说是不是？可我现在……哎呀，你怎么这么死板呀？你要是觉得累的话，私底下找姐姐来放松放松，保证让你精力充沛。吴伟，你够了，少在这里恶心人！你们分明就是故意刁难，你们自己搞不定金湾项目，就想甩锅给季明，现在还有这种下三滥的手段。就是啊，什么锻炼机会啊，分明就是看季明好欺负，把这些没人要的烂摊子全丢给他，完不成就让他背黑锅。设计部就是这么培养新人的吗？你们两个在这里胡说八道什么？这个工作是赵总监安排的，轮得到你们在这里指手画脚？再废话，让你们两个也一起锻炼锻炼。来呀，有本事把所有项目都塞给我们，看我们会不会去司总那里问问，这到底是不是公司的传统。吵什么吵？这里是办公室，不是菜市场。赵总监，我正在按照您的吩咐给沈助理安排工作，周月和林曼曼就过来无理取闹，还污蔑我们设计部甩锅。
真的是太过分了。哦，是吗？我安排工作还要让你们两个批准，还是说你们对于我管理设计部的方式有什么意见？邵总监，我们不是这个意思。沈继明手上已经有金湾项目了，司总要求他1周内出方案，时间紧，任务重。你又突然塞这么多不可能同时完成的任务，这分明就是什么？公司现在正是用人之际，能者多劳。我看这沈继明就挺有潜力的，多给他一些锻炼的机会，是重视他，培养他。可是这……好了，不要再说了。难不成这点工作量你们还要叫苦连天吗？你们3个啊，今天晚上给我留下来，全部加班。明天早上上班之前，我要看到所有项目的进展报告。完不成，扣半年奖金。你好了，别再说了。谢谢赵总监的看重和培养，这些项目我都接了。哎呀，哈哈，这就对了嘛。继明啊，我就知道你是个可造之才。年轻人嘛，就要敢于吃苦，多锻炼才能快速成长嘛。你好好干啊，我看好你。就是啊，沈助理，你这么有能力，一定没有问题的。赵总监，您真是慧眼识珠呢。哎呦，还是你会说话啊！走吧，我们就不耽误沈助理你们锻炼了，我们去其他项目看看进度吧。呸！狗男女，明目张胆的欺负人。就是啊，而且这么多活，你别说1周了，1个月都干不完呀。我看他们分明就是不想让你完成机关项目。想用这种手段拖垮我，给我下马威？好啊，那就看看到底谁先撑不住。我翻遍了公司的档案室，这些是机关项目最早的监理日志。启明哥啊，先喝咖啡提提神。哦，谢谢。你们2个先回去工作吧，这事儿我一个人就……哎，怎么回事啊？信不过我们呢？3个人的活你想1个人干了？不是，是天都黑了，大家都下班了，你们赶紧走吧。不是，我们2个女孩子都不怕，你倒先嫌弃上了。你要约会嫌我们碍事儿，还是说你在公司有对象？难道我跟你现在是被他们知道了？不，曼曼，你们误会了。哦，对，我突然想起来，我要去工地。哎，工地？今晚机关项目全面停电检修，你去看什么？看黑机械大楼？沈哥，你该不会是去见总裁办那位新来的小秘书吧？什么小秘书啊？还装傻？就是那位沈工程师，司总找你。每次叫你啊，眼睛都快粘你身上了。他们说的是林秘书哦，还好。老实交代啊，你们2个到底发展到什么地步了？不，我们2个真没有。公司哪个部门的小姑娘我都认识，是谁？快告诉我们。周月、曼曼，都下班了，你们快回去吧。你装什么急呀？你心虚了。看你这心虚的样子，难不成真被我们说中了？真没有，你们2个女孩子陪我在这加班不好，快回去吧。啊！再让他们问下去，我今晚就得被司林下活剥了。不会吧？喂，沈继明，你下班了没？林夏，我还有工作没做完，可能要加班。哦，家里有娇妻都不想，就想着加班啊？还是说你更想加班陪你的女同事？不是，是因为这个项目比较急，所以……沈继明，现在立刻马上给我滚回家，否则……不是林夏，你听我解释。解释什么？解释你被2个女同事围着加班，还是解释他们问你是不是想追司总时，你慌得连话都说不利索？
他一直在看监控，完了呀！还好他不在。奇怪，他不是说让我早点回来吗？先洗个澡吧，哎呀，累死了。回来了。对不起，我不知道你在哪儿，我现在就走。Whenever you call me, the reason of my heart is breathing. Call me. 沈继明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完了，这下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。沈继明，这下真说不清楚了。你看起来很紧张，你到底想干嘛？我没什么，我只是说狡猾？哦，不对，太假了。说地板派湿不行，听起来像推卸责任。你知道我最讨厌的是什么吗？这是什么？撒谎。他该不会以为我是故意的吧？所以你最好想清楚再回答。周之晴，我真的只是狡猾。行吧，那你今晚就睡这儿。看来今天晚上又要睡沙发了。悬挑结构承重系数差0.3。王氏集团当初是怎么通过验收的？原来如此，王家故意调低承重系数，难怪其他团队都做不出来。再撑一会儿，就差一点儿。这个笨蛋，宁愿让娇妻独守空房也要加班。沈志明，你可真行！还挺拼命。老婆，别扣我工资啊！青蛙项目，赵志强就这么着急找死吗？居然甩锅甩到我男人头上来！荷载补偿系数0.732，这个数值
他竟然修正了原始数据的错误，连混凝土强度不足的问题都考虑到，还真是小瞧你了。平时看你那么怂，工作少，倒还挺靠谱。既然他已经做到了这个地步，甚至可能找到了破局的关键，现在他很可能前功尽弃。赵志强，你想用这个项目压垮他，正好，我就用这个项目给他铺路，也顺便替我彻底解决王氏留下来的这个烂摊子和公司里的这些助理，一箭双雕。几点了？糟了，还有2个小时上班。子明，吃点东西吧。工程师，要不要休息一下，做点别的？别闹了，丁霞，这个节点上不能出错。终于完成了。赵总，您尝尝，可甜了。甜，不过没你甜。谁呀？进来。赵总监，是我。沈继明，你不好好工作，跑我这里干什么？没看到我和吴助理正在商量重要的事情吗？是啊，一点眼力见都没有。我来交方案，金湾项目的初步设计方案，以及您上周五额外安排的3个项目的进度报告都在这儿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交方案？交什么方案？金湾项目，这怎么可能？才1个星期啊！是的，金湾项目的初步设计方案，以及星月家园的景观设计优化，还有滨河大道的管线复合报告，以及老旧小区改造的初期调研汇总，都在这儿。你居然真的做出来了？不会随便从哪里弄点垃圾胡乱拼凑出来糊弄我的吧？啊？是啊，沈清明，我可告诉你，这个项目可是司总亲自盯着的。你要是敢拿一些胡乱画的东西来糊弄交差，糊弄赵总监，糊弄司总，你就完蛋了。到时候可就不是扣奖金这么简单了。沈俊明啊，沈俊明，你最好给我解释清楚，这么多工作量，你怎么可能1个星期完成？是不是你从哪找的外援，或者是抄袭了哪个以前的废旧方案？快说！数据不会骗人，方案的质量也自有公论。如果没有其他事情，我先回去了。金湾项目的后续深化还需要时间。就这么走了？太嚣张了吧！这是证据，这结构解决方案。赵总监，他真的做出来了。这个悬挑设计好像解决了我们一直困扰的沉重问题。
沈继明啊，沈继明啊，你真是我的善财童子啊！辛苦做了1个星期，也是给我做嫁衣呀。就是他一个新人，凭什么做出这种成绩？还不是赵总您暗中把握方向，他只不过是执行了您的思路，打了个下手而已。没错，立刻把这电子版的方案的所有者的信息，还有这纸质版的签名处全都处理好。我要把这些方案变成我赵志刚的方案。30个亿的业绩加上技术突破，董事局的席位还不是手到擒来？司总，这是金湾项目的策划书，请您过目。我看过了，直接送到董事会，告诉他重启金湾项目。您看过了，可是这个方案是今天早上有问题。没有，我这就去办。沈继明，我还真是小瞧了你，平时一副任人拿捏的样子，关键时刻倒是从来没有让我失望过。奇怪，人呢？恭喜沈哥，金湾项目通过了！恭喜沈哥，金湾项目顺利通过。什么？30个亿呀！董事会全票通过，我们组人人都有奖金。沈大工程师，以后可要记得罩着我们呢。大家都安静。董事长让我来宣布一个重要决定。难道要给我发奖金？鉴于金湾项目技术突破的重大贡献，集团决定颁发特别技术奖。获奖者是，肯定是吉明，他熬了整整1个星期呢。奖金得5、6位数，待会儿请我们吃饭。获奖者是赵志强总监。什么？赵志强说方案是他做的？是的，司总，方案策划书上面署名确实是赵总监。好一个赵志强，扑到我的人头上！走。这搞错了吧？哎呀，都是团队的功劳啊！不敢当，不敢当啊！这混蛋偷我的方案！奖金500万，获得优秀管理者提名。明明是沈继明熬通宵做出来的方案，赵志强连图纸都看不懂吧？就是，继明因为画图，昨天晚上一晚上没回家呢。沈工程师，你怎么不恭喜我呀？该不会是嫉妒了吧？赵志强，这个方案是我一点一点做的。哦，证据，这白纸黑字可都写着我的名字，你空口白牙就想抢功劳呀？沈继明昨天晚上通宵做的方案，我们全组都看到了。林曼曼，你少在这里胡说八道了。明明是赵总监日夜操劳带我们做出的方案，沈继明不过是打个下手，现在居然来抢功劳。小丫头，职场不是过家家。李秘书，这种污蔑上司的行为，应该是要记过处分吧？沈继明那破实习生，他懂个屁！方案都是我做的。当然，星林集团最注重的就是团结，这种无端诬陷同事的行为，我们一贯是零容忍。谁再敢无端污蔑同事，可就要背处分了。听见了吗，沈工程师？职场是要讲证据，没有证据，那就给我卷铺盖，滚蛋！现在还有谁敢质疑公司的决定？我没有要质疑公司的决定，但我觉得公司应该调查清楚，不应该把功劳放到一个毫不相干的人身上。沈继明，你叫什么？你一个破实习生就做了点细枝末节的工作，就以为功劳是自己的？你这种大学生简直不知道天高地厚！
哎呀，有些人啊，就是认不清自己的位置。细枝末节？那么我想请问，赵总监做了什么？是把别人的名字改成自己的吗？沈继明，实习生就应该有实习生的样子，真以为画几张破图就可以翻身？像你这种眼高手低的家伙，我看连试用期都不配过吧？啊！我只是需要你尊重基本事实。事实？哼，事实就是你这种三流的职场废物。要不是我可怜你，你连扫厕所的资格都没有。哪怕我是废物，也不会偷梁换柱，也绝对不会抢别人功劳。抢别人功劳？小子，你还真是可笑！你这种不懂得尊重上司的底层蝼蚁，活该被踩在脚下。你们这些大学生，不要眼高手低，不要总想着赚钱，成长才是最重要的。有赵总监指导你们，是你们的福气。就是嘛，年轻人就应该学会感恩。李秘书说的对，职场确实需要成长。那么我想问你，我出来打工不想着赚钱，想着给赵志强当垫脚石吗？给我当垫脚石怎么了？委屈你了，沈继明，我告诉你，这就是你的命。职场嘛，贡献是次要的，重要的是谁有资格署名呢？没有赵总监在董事会的支持，你们连项目书都递不上去。知道去年技术部有多少方案死在初审了？17个。所以，你们知道领导的重要性吗？那也不应该是你一个人的名字。什么叫不该写你一个人的名字？你们这些连墨水都算不上的小字辈儿，把名字写上去，那只会脏了标书。知道为什么新林集团的项目书都只印总监的名字吗？因为你们这些货色连当教主的资格都没有。赵总监，要我说，你对他们还是太仁慈。按我说，这种公然顶撞上司、扰乱公司纪律的害群之马，就该直接开除。李秘书，你正好，我这就给人事部打电话，立即解除沈吉明的劳动合同。至于你们几个，年终考评全部交齐。哎呀，李秘书，年轻人不懂事，再给他们一次机会吧。赵总监，您就是太仁慈了。这种目无尊长的员工留在公司就是祸害。不需要了，李秘书，我不需要你帮我解除合同，自己辞职。沈吉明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你对心里有意见？我不是对心里有意见，我是对你们感到不耻。一个靠抢员工功劳上位的领导，一个只会溜须拍马的人事走狗，一想到和你们呼吸同一片空气，我就感到恶心。沈继明，你说话还挺硬气的。辞职？你以为辞职就完事了？信不信我现在就全行业通报你，新林集团全员工沈继明因嫉妒领导到项目成果被开除。你敢辞职吗？看看你这身地摊货的衣服，还有这电脑，都是公司给你配的。就你这个废物，也配学富二代拍桌子说辞职？你现在跪下道歉，我还能赏你口饭吃。我数3声，3。妈敢打我！老子不干了！我沈继明今天就是去工地扛砖，就是去送外卖，绝对不可能再跟你们这群蛀虫共事1秒。我就不信我离开你们我还活不了了。沈继明，谁准你辞职了？沈继明，谁准你辞职了？司总，
你来的正好，你可要为我做主啊！这个沈金明他不但工作懈怠，顶撞上司，还污蔑我拿他的方案，现在他还敢公然殴打领导，简直是无法无天，无法无天呀！是啊，司总，我们刚才都看到了，沈基明就是一个暴力狂。赵总监不过是指导他几句工作，他就开始发疯，还要打人，还说要辞职，开始砸东西，我们都吓死了。这种害群之马必须严惩。司总，你别听他的，都是赵总监是赵总监抢了沈哥的方案，还羞辱他，逼他。司总，您看，就这2个人一直和沈继明拉帮结派，刚才还帮着沈继明起哄，他们的话根本就不能信。司总，我知道你看重年轻人，但我必须说实话，这个人他品性有问题，能力不行，脾气还暴，仗着自己有点小聪明，就目中无人。今天敢打我，明天就敢在公司闹出更大的事儿。为了公司着想，绝对不能留啊！司总，情况的确如赵总监和吴伟所说，沈其明当众施暴，情节极其恶劣，严重影响了公司纪律。我建议直接报警，并且全行业通报，以儆效尤。赵总监，司总，您吩咐。你说他污蔑你，说窃取他的方案。是司总，这完项目的方案明明是我熬夜做出来的，他就在一旁协助，他就妄想贪天之功，简直是无耻啊！司总，我可以证明，赵总监啊为我们这个项目废寝忘食，人都瘦了一圈，反倒是沈继明上班的时候心不在焉，还总质疑赵总监的决定。现在看到项目成功了，就想来摘桃子，天下哪有这样的道理啊？司总，我在公司兢兢业业这么多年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啊！今天被这一个实习生当众殴打污蔑，我这心寒呀！你一定要严惩这种歪风邪气，不然以后哪个管理层还敢虚心做事呢？说完了。司总，说完。赵队长，今天我再问你最后一遍，金湾项目的设计方案谁做的？司总，你怎么能打我呢？是我做的，千真万确，就是我带领这个团队完成这项工作的。你可不能听信沈继明这个小子的一面之词啊！他就是为了上位，不择手段，在这的胡说八道，好不理解，你可有明察呀？是啊，司总，真是赵总监亲力亲为啊！亲力亲为，说得好。司总，请您冷静。赵总监毕竟是公司的老人，这么多年，他的能力和贡献有目共睹。仅凭沈其明的一面之词和一时冲动就下结论，恐怕难以服众啊。这件事情，我还是建议深入调查。调查，说得好，是该好好调查调查。你的意思是，我司联下的老周要通你这种废物的方案？我听见了什么？老公？沈工居然是司总的老公！我的天，昨天晚上沈工帮我拿快递呢。怪不得赵总监往死里整他，司总亲自来捞人，我以为是惜才，真的是惜才，这是护肤啊！我老公，沈哥他，这，司总，你听我解释啊，司总，是赵总监他解释。你偷方案的时候，怎么没想想该怎么解释？司总，请您冷静，这件事情可能确实有误会。我是董事会的秘书，代表的是董事会的颜面和程序。您这样，可能对董事会那边难以交代啊。董事会
不过就是一帮只等着年底坐等分钱的老家伙，对公司的运营不闻不问，现在想要董事会来压我。林秘书，我想你应该是搞错了一件事。星林集团发展至今，靠的是我司林下，而不是那群只懂得指手画脚的老古董。你以为你今天包着赵志强篡改007上瞒下的事情，董事会保得住你？还是说你觉得你比赵志强更经得起查？司总，这都是误会。林秘书，司总，立即拿下赵志强，无为。法务部以泄密、诽谤、侵占罪起诉。董事会同部里秘书停职调查。司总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是我恐惧心窍，你就饶了我这回合吧，我不想这种工作，我不想坐牢呀。司总，不关我的事，是赵总他逼我这么说的。司总，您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再也不敢了。司总，这都是误会，我也是被赵志强蒙骗了，你一片忠心啊。知道。司总。星林集团员工守则第1条是什么？忠诚尽责。你的尽责就是受到了一点过错和不公，就扔下工牌撂挑子走人。你的忠诚就是把我和公司扔给那群蛀虫。沈继明，我司林下的人什么时候要靠辞职来证明自己的清白？受了委屈，受了污蔑，你可以拿起武器把他们踩进泥里，而不是把自己变成一个逃兵。如果我晚来一步，你这一走，不就恰好证实了他们的诬陷？以后不许再这种指示，听见没有？林密，把赵志强获得的500万奖金以及集团额外颁发的100万奖励全部拿出来，颁发给设计部此次参与本次项目的同事。把赵志强获得的500万奖金以及集团额外颁发的100万奖励全部拿出来，颁发给设计部此次参与本次项目的同事。谢谢司总，谢谢沈总监。再加上100万，分给我们所有人。我不是说错吧？司总也太帅了。你给我过来一下。沈继明，你跟那2个女同事关系很好啊。哪2个？装傻。他们只是替我着急，而且是赵总监欺人太甚，他们只是大家都看不下去。着急到要贴着你说话。你把我这个老婆放在哪？等一下，这是公司。怎么怕了？你刚刚不是很威风吗？你说我该怎么抢？你说
我该怎么惩罚你啊？我告诉你，沈继明，你这辈子只能是我一个人的。我本来就……再让我看见别的女人抓你胳膊，我就把你锁在董事长办公室的休息间里。天庭使，他们没有，而且你明明……现在求饶还来得及，说只属于我，私底下。这是职场性骚扰。下次再辞职，我就让全行业知道，这是靠潜规则上来的。反正我说到做到。一会儿让李秘书给你送杯冰咖啡来，详情了。教授，你也看到了，新林这方案也出的太离谱了。这种大跨度的悬挑结构，他们根本解决不了。在江南这片地界，能把这种结构玩转的，除了您，根本不可能有第二家。不，你不懂。3年前全国大学生建筑设计大赛啊，我匿名资助了一个学生。比赛的时候，他用了化名，他的方案就是悬挑式生态改造。简直是天才的设计，不过这2份设计太像了。快去帮我查星林集团这个金湾项目的首席设计师到底是谁？是，老师，我马上就去调查。等等，准备一份正式的拜帖和厚礼，改日啊，我要亲自去拜访，见见这个天才的设计师。好的。悬挑式生态改造，司林夏这个贱人，怎么可能做出这种技术？董事长，国际设计院有消息说是王朗那边审计通过了，这个技术的数据是真实可信的。闭嘴！我需要你教我看数据吗？传我命令，所有和王氏合作的建材商、工程队、金融机构，谁敢下今天的单子，就是和王氏集团作对。是。司总，不好了，我们最重要的合作方鼎盛集团的张总，现在口风突然变了，转向于王氏那边。如果他们现在撤资的话，我们的项目运营成本后期会有致命的打击。王氏。那老贱人动作倒挺快，约张总给我约饭去，我亲自和他谈。他是答应约了，但是您知道的，他是出了名的酒桌定江山。之前我们好几个业务员因为跟他喝酒已经喝进医院了，他现在让您亲自去，这是摆明了鸿门宴啊！恐怕鸿门宴。那张鼎顺还真以为靠着几杯酒就能拿捏我司林夏。告诉他，酒我奉陪到底，但同时他也要准备好足够分量的酒。司总，要不然通知沈设计师，让他去。不要，启明正在关键阶段，不要让他为了这点事情分心。这点场面我还应付得过来。可是，快去准备。是。纪明，你的战场在图纸上，这些风雨我来挡。哎呦，司总，稀客呀，真是贵脚大见地啊！
你可是我们市上界的神仙人物，我想见一面，真是比登天还难。今天要不是托了王氏的福，我老张哪有这个面子请您来喝酒呢？张总，客套话就别说了，说吧，怎么喝，喝多少，你才敢喝？施总果然是爽快人，那我也就直说了，咱们生意人讲究诚信。施总，您之前几次三番推我的局，有点看不起我老张啊。今天这诚意嘛，就先从这一圈雷开始吧。你每进我们桌上一人一杯，我就考虑1%的订单，怎么样？公平吧？张总的算盘打得真精啊，用我的胃换你的合同。好，我喝。3杯，3个甜。张总，该你表示诚意。好，爽快！施总不愧是女中豪杰。不过呢，施总别着急嘛，生意啊，品酒一样，一轮一轮的来，慢慢喝，才能喝出滋味，谈出感情，对不对？张总海量，施总，张总敬酒，您可得给面子啊。施总给个面子嘛，一杯酒，一份情啊。您拨打的号码已关机，请稍后再拨。Sorry, the number you dialed. 你好，您拨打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。这么晚去哪儿了？电话也不接，不会出什么事儿吧？喂，李秘书，林夏跟你在一起吗？你们在哪儿啊？他电话怎么打不通？你快来吧，我们在江南酒家，鼎盛集团的张总一直在灌他酒，那根本就不是灌酒，是往死里灌呀！已经喝了好多杯白的了，我根本就拦不住司总。什么？你把具体包厢号给我。鼎盛包厢3个8。司总，够了，您不能再喝了。张总，我们司总已经喝了12杯了，按照您的规矩，该签12个点的订单了。你算什么东西？轮得到你插嘴？施总，最后一杯喝不喝？倒满。司总，季明，你快来吧，我们在江南酒家，张总一直在灌他酒，他现在脸色已经很难看了。你快来吧，我担心他。快点，再快点！这杯我替他喝。哟呵，小秘书挺忠心的。行啊，不过得按我的规矩来，他喝一杯1个点，你喝3杯换1个点，而且得用这个。好，我喝。够了，小李，放下。张鼎盛，欺负我秘书算什么本事？不就是酒吗？我喝。司总，你不能再喝了，你再喝下去会出事儿的。施总，您要是喝不了，那前面的酒就不作数了。12个点的订单，你一滴酒没喝，我们自然1分钱不欠。倒酒。司总，不行，你不能再倒满。小李秘书，
您这可就坏了酒桌上的规矩了。这么小一杯，看不起我呢，还是看不起你们司总呢？把酒倒满。倒满。够了吧，张总，可以签合同。着急吗，司总？我说酒局结束了吗？司总，您真的不能再喝了，现在已经到您的极限了。哎呦，司总真是巾帼不让须眉呀，佩服佩服。这一杯是单独敬你的，喝完这一杯，咱们就继续好好谈，酒喝高兴，什么都好说。酒嘛，越喝越有感情，生意才好做，对不对？张总说的对，司总给个面子嘛。张总，司总真的不能再喝了，再喝下去会出事儿的。倒满就行。我喝。这一杯我来喝。你他妈是什么东西，敢闯我的酒局？我是她老公。喝的痛快，司总太亮，这位沈老弟，也是条汉子，够意思。这朋友，我老上车了，合同必须签，签不签，你他妈孙子！总算搞定了。虽然说张总是个混蛋，但在酒桌上答应的事儿，他还是会认的。就是司总他合同签下就好，但是你们这酒喝的也太多了。没办法，张总就认这个规矩，而且司总他太拼了。司总他真的是可以为了签项目什么都不顾。你帮我看好司总，我先走了。星星，星星在转。林夏，你再忍一忍啊，我们马上打车回去。哎呀，都吐成这样了，不行，我没法接别的乘客了，你找下一辆吧。抱歉啊，兄弟，赶上交班呢，搭下一辆吧。嘿，哎呀，这味儿太大了，我这新车实在不好意思啊。没办法了，只能走回去。你看，现在年轻人像什么样子？灌醉酒就把女孩子给带走了，一看就不像正经人。世风日下，现在的人都这么不在了吗？这女孩家里人该多担心。司林夏，你下次再敢这样喝，我就……哎，算了，先把你弄回家再说。别走，我准走。你先躺好啊，我去给你弄点醒酒。头晕，抱着舒服。几天前我还只是个穷小子，没想到现在居然有了个总裁老婆，这个世界真是疯了。
슬픔이 초라나를 비웃게 해요.你说爱我？我爱你，我爱你。你得罪了，你忍一下啊！加油，沈继明，加油！马上好，洗干净就不难受了啊！对不起，我没有睁眼。为什么总是躲着我？我不好看吗？身材不好吗？你们为什么就是不肯碰我？要命了，这比对付100个赵总监还难啊！司林夏，你清醒以后千万别记得这些，千万别。你说你为什么不肯碰我？因为你喝醉了，我们不能这样。好，你不说，那我走了。哎，你不能起来，你没穿衣服。热，放开我，我还要。别再喝了，你再喝明天头都要炸了。沈继明，大笨蛋，你怎么还不来接我呀？你是不是也不要我了？没有，来了啊！你快躺下。不要躺下，我还要再喝一杯。司林夏，你再敢动一下，我一定把你绑起来。原来你喜欢这种 play 啊！你刚刚是不是偷看我？没有，我闭眼了，真的。那你现在看。司林夏，你清醒一点。我很冷静啊。哥哥，你心跳好快。沈继明，你是不是也有一点点喜欢我？我好疼啊！怎么了？着火了吗？你居然睡地上！是啊，我怕你半夜再吐，就守着你。没动我？我没动你。你居然没动我！我没动你啊！你为什么不动我？我为什么要动你？沈继明，你是不是个男人？我一个如花似玉的姑娘，喝醉就躺在你床上，你居然睡地上！不应该吗？给我滚出去！你先把衣服穿上。滚！不动也不行，这题到底该怎么解呀？10分钟，换好衣服，楼下等我，去公司。今晚项目的启动会，你是主角，准备好。明白，司总，方案都准备好。还叫司总？这又哪来了？哎，各位同事，青湾项目是我们新林科技未来的战略方向，更是我们设计理念的一次大胆实践。我宣布，此次项目的负责人是沈。
哎，董事长怎么还来了？他后边跟的那个男的是谁？还挺有范儿的。那是周谨言，是建筑泰斗王敬生老爷子的关门弟子，业内大名鼎鼎的天才。他怎么也来了？这阵仗不像是来开会的。爸妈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周谨言，你来干什么？这么重要的会议，我们当然要来。谨言，过来。周谨言，他来干什么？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位是周谨言、王敬生老先生最看重的学生，在大项目上很有经验。司董，您太客气了，能参与心灵这么重要的项目，我很荣幸。哇，真的是他呀！这比郑云还帅。哎，是请他来做项目的吗？那吉明呢？这个项目不是他一手策划的。周先生要是能参加这个项目的话，肯定是对这个项目有帮助的。你就是沈吉明，打乱我女儿婚礼现场的人。董事长，那天的事儿我很抱歉，但那是个误会。沈先生，你说是误会，当然可以，但你知不知道，你那个冲动举动，给林夏、给思佳，甚至给公司后续的合作添了多少麻烦？误会，我看不见得吧。就算刚开始是误会，那后来呢？别以为耍点小手段就可以上位。我们星林要的是人品和真本事，可不是哗众取宠。董事长，夫人，我来星林来负责这个项目，靠的是我的专业和能力。我没有想过，更不会用工作之外的什么关系去索取什么。话说的都好听，但有时候行动比言语更真实，不是吗？特别是那么戏剧性的开场之后。我解释过了，婚礼那件事情是阴差阳错，并非我本意。本意？闯进那么重要的婚礼，在所有人面前带走新娘，不管什么本意，造成的坏影响都是实实在在的。这让别人怎么相信一个私下这么冲动的人，能在公司的大项目上足够理性和专业？除了各种话题和可能的风险，你能给项目、给公司带来什么？看看你的背景，再看看谨言的成就，差得太远了。年轻人有想法挺好，但金湾项目不能出任何差错。他需要的是扎实的功底和绝对的保障，不是看起来花哨，但却有不确定的冒险。我们私家的产业，更不是谁用来向上爬的垫脚石。董事长，你们这是什么意思？够！林夏，你这是什么态度？当着全公司高管的面，你……我的态度很清楚，沈继明是我亲自任命的设计师，更是本次项目的核心。他的能力我亲眼所见，准不得任何人羞辱污蔑。林夏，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？他周谨言，这里哪有你说话的份？林夏，你清醒一点，他这样的人怎么可能配得上你，配得上星林？配不上。周谨言，你呢？婚礼当天你在哪？现在跑过来装深情。林夏，对不起，那天我在国外跟进一个重要的学术项目，如果我在，绝对不会让你独自面对那种场面，更不会让某些别有用心的人接近你。说的真好听。王瑞在婚礼上当众甩开我的手，和别的女人走的时候，他的母亲指着我的鼻子骂。王家让思佳丢尽颜面的时候，你们谁在场？谁为我说过一句话？这是沈继明在所有人都看笑话的时候，抢过戒指跪在我面前，才保留了我最后一点尊严。天哪，原来是这样，这也太感人了吧！司总当时该多难受啊！吉明做的没错。直接说吧，你们今天来到底想干什么？金湾项目的设计需要重新规划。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这个项目
董事会决定交给谨言全权负责。董事会这是要架空思路？突然换人，这从来没见过。那沈设计师吗？验收会刚过就换人，摆明就是来摘桃子的，这太过分了吧？这个方案是吉明设计的，怎么能说换人就换人呢？董事长、夫人，这个项目的调研和方案都是我一手完成的，里面的每一个数据都是经过精密的计算，绝对不可能出错。那么请问，你们换人的理由是什么呢？爸妈，你们疯了！秦湾项目是纪明的心血，你们凭什么说换就换？林夏，伯父伯母的决定是基于现实考量，他的方案根本不合格。不合格？王教授的徒弟周谨言说不合格，不对吧？也有可能，王俊生教授可是业界大牛，他徒弟说不合格，可能也有道理。既然你们认为我的方案需要被替换，那么我想请问，哪里不合格了？金湾项目关系到心灵的存亡，我们得到确切消息，这种悬挑结构，目前只有王老和他曾经资助过的那个天才学生能做。如今王老年事已高，不再亲自接手项目，他只收了一个徒弟，而这个徒弟就是谨言。但是这个项目方案已经通过了董事会的决议，所有项目参数都已经得到了严格的验证，启明的设计完全可行，业界已经认可，你们凭什么说换就换？董事会那是基于当时的认知，设计和施工是两码事。我们需要的是有底蕴、有资源的人来掌控全局。沈吉明，他不行。画几张漂亮图谁不会啊？这种关乎于集团命运的大项目，怎么可能交给一个毫无背景、没有成功案例的新人？我们冒不起这个风险。林夏，你可能被某种表象迷惑了。有时候图纸看起来完美，但来源值得深究。一个突然冒出来的设计师做出这种成果，很难不让人怀疑是不是抄袭。这怎么可能是抄袭啊？教授，查到了。教授，我们查到了，星灵集团金湾项目设计师就是他，沈吉明。而且我们核对了他大学时期的档案和匿名参赛记录，他就是您当年匿名资助的那个全国大学生建筑设计大赛的冠军，那个用悬挑式生态改造雏形方案震惊了所有人的天才学生明，就是他。什么？你说谁？沈继明？是那个3年前用明的化名提交了悬挑式生态改造雏形的孩子？没错，教授，就是他，所有信息都对得上。那份方案的前瞻性和解决思路和金湾项目的核心如出一辙，他就是您一直在找的人。找到了，真的找到了，我就知道，那种灵性和魄力啊，除了那孩子，不会是别人。沈继明，好小子，原来你一直在国内啊，还做出了这么大的成绩。快，立刻带我去见他，现在，马上。好的，我马上就去备车。不能再让这个孩子被埋没，我得去为他证明。快走！对于这种企图走捷径的人，我们必须保持警惕。从他婚礼上那出闹剧就能看出人品。为了上位，什么事做不出来？所以，我合理怀疑他的方案来源。这太欺负人了吧！这明明就是看背景不看能力。就是沈设计师的方案我们都看过，绝对原创。就是，你们可以质疑我的能力，但绝对不能污蔑我的人格。金湾项目的每一个数据，每一处设计，都是我和我的团队日夜奋战出的心血，绝无抄袭。周谨言，拿出证据，没有证据就是诽谤。纪明的能力我亲眼所见，不是所有人都只有靠着师傅的能力才能证明自己。林夏，你怎么说话的？谨言是王老的亲传弟子，这本身就是实力的证明。王老的眼光就是最好的背书。王老代表行业最高权威，他的传承人拥有我们无法企及的资源和经验。谨言能调动的
不仅是技术，更是王老毕生积累的人脉。这件事不用多说了，交给谨言负责。我不同意。爸妈，现在坐在总裁这个位置上的人是我，金湾项目的负责人也是我。说这个项目交给季明负责，就一定会是他。胡闹！没有董事会的支持，你这个总裁算什么？金湾项目关系到集团未来10年的发展，投入巨大，风险极高。董事会绝不会让你拿集团的前途来冒险，交给一个没资历、没背景的人。林夏，别被感情冲昏了头。总裁不是让你任性的，这么重要的项目必须交给一个最可靠的人，谨言就是最合适的人选。林夏，我知道王家的事让你难过，但你不能因为这个人出现的方式特别，就拿集团命运开玩笑。司林夏，你要是还这么执迷不悟，别怪我不顾父女情面，我现在就召开特别会议，罢免你的总裁职。什么？罢免司总？太突然了！就为了换设计师，不至于吧？哎，这分明就是在逼宫啊！太不公平了！司总为集团付出了那么多。林夏，别逼我们走到这一步，现在回头还来得及。把项目交给谨言，你还是星林的总裁。那你们就试试看。我不必了，这个项目我退出。什么？沈设计师要退出？林夏，谢谢你一直以来的支持和信任，但是我不愿意看到你为了我和你的家人决裂，更不愿意看到你失去你辛苦经营的一切。我可以放弃金湾这个项目，也可以放弃设计师的身份，这并不是因为我的能力不足，而是因为我在乎林夏，不愿意看到他为难，更不愿意看到他失去他辛苦经营的一切。真正的才华不是靠着打压别人来证明，也不是靠着师傅的名头在这里招摇撞骗。哼，小子，你能站在这里，全靠林夏给你机会，但这不代表你能不知天高地厚、胡言乱语。这个行业讲究的是资历、师承、实力，你有什么？一个来历不明的方案，一点运气。走到这一步，你们早就计划好了吧？用总裁的位置威胁我，那我告诉你，我也不干了。什么？司总要辞职？星林可是司总的心血啊！司林夏，你再说一遍，为了个男人，连家族企业都不要了吗？林夏，你疯了！我们培养你当总裁，就是为了让你为这种人给父母翻脸的吗？培养？你们培养的不过是傀儡，从小到大，你们有真正尊重过我的选择吗？够了，你们没资格批评他。我没资格，我是他父亲。父亲？一个只会用门第衡量女儿幸福的父亲，一个连他拼命守护的成果都要践踏的父亲。放肆！你算什么东西？我是星林金湾项目的设计师，是司总亲自任命，董事会投票通过的负责人，而你们宁愿相信这个连方案都没有看过的人，却不愿意相信自己的女儿。说得好，金云加油！所以你们根本没有资格去批评林夏。教授，就是这里了，里面好像吵得很厉害。快，我们进去。反了！我现在就以董事会的名义开除你。我看今天谁敢动他，谁动他，明天就向我递交辞职报告。天啊，那是王金生教授！真的是王老，建中建得太陡，他怎么会来这里？我不是在做梦吧？王老竟然出山了！王老比学术杂志上看着更有威严了，他竟然为这件事亲自来了。你就是沈继明？是的，我是沈继明，请问您是哪位？老师，您怎么来了？王老，您来的太是时候了。我们刚刚正决定邀请您的得意爱徒谨言来全面负责金湾项目。是呀是呀，这个项目由谨言坐镇，绝对万无一失，稳操胜券呀！老师，学生不才，但必定谨遵您的教诲，全力以赴金湾项目，绝不辜负您的期望和司董的信任。林夏，
看见没有？什么是业界泰斗的态度？黄老先生亲自莅临，这就是对谨言的最有力支持。现在，你还有什么可狡辩的？立刻办理交接。对呀，王老先生就是最好的背书。有些不识趣的人就应该自己主动滚蛋。林夏，你放心，有老师和我的专业保障，这个项目一定会圆满成功。只要我还是星林的总裁，就绝不允许任何人无故撤换项目负责人。王教授，如果你今天来是为了周谨言站台的话，那么就请您回去吧。我们星林尊重权威，但更尊重公平和事实。林夏，你怎么跟王老说话呢？谁说我是来给周谨言站台的？你们刚才说让谁来负责这个金湾项目？当然是您的爱徒周谨言呀！您看，您不也是亲自来为他站台吗？站台？我来是要告诉你们所有人，金湾项目最核心的悬挑结构解决方案，全世界只有2个人真正掌握，一个是我王晋深，另一个就是他沈继明。天哪，我就知道吉明太厉害了，原来是这样，王老找的人竟然就是吉明。什么？老师，您是不是弄错什么人了？闭嘴！3年前全国大学生建筑设计大赛的冠军，那个以名为化名，用一份精彩绝艳的悬挑式生态改造出行方案，震撼了整个学术界的无名天才，就是他，沈继明。我苦苦寻找了整整3年的天才学生。什么？沈设计师就是当年那个建筑天才？那司总找来的这个人是？就是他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啊！您就是当年那位匿名资助我完成学业的评委老师？孩子，你那份原始方案的手稿啊，我至今珍藏在书房里，时常拿出来看一看，整整3年了。老师，您搞错了，您绝对搞错了。他是个骗子，他的方案一定是抄袭的。他怎么可能是我一直仰望的那个明？不可能啊！王老，请您再仔细核对一下，这其中一定有误会。这小子他连一个像样的建筑师执照都没有啊！是呀，王老，他的设计图来历不明，您可千万别被他这种欺世盗名之徒给骗了呀！你再说一遍。老师，他绝不可能是明，那个天才怎么会沦落到去婚礼上抢新娘，靠女人上位？他一定是窃取了明的图纸和数据，冒名顶替。老师，你明察秋毫，绝不能被他蒙蔽呀！混账东西！你这个不学无术、心术不正的东西，配质疑我的判断？睁开你的眼睛，瞧清楚！这是3年前沈继明的亲笔手稿，每一笔、每一个计算公式都是他的亲手笔记。这笔记，这设计，你告诉我，他怎么偷？从哪里偷？现在你们还有什么话要说？老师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是一时糊涂。滚！从今天起，你不再是我的学生了，别让我再在建筑界看到你。孩子，对不起，是我管教不严，让你受了大委屈了。不，谢谢您，老师，谢谢您当年匿名资助我完成比赛，谢谢您珍藏我的方案3年，没有您，就没有我的今天。哈哈，傻孩子，是你的才华和坚持走到今天。爸妈，现在你们都亲眼看见了，我选中的人从来都不会错。罢了，今晚项目就按照你们的意思办吧。沈继明依旧是总设计师。等一下，
董事长夫人，请留步。关于林夏，我还有一些话想说。现在说这些，还有什么意义？这些年，是林夏一个人扛着集团走到了现在，拿下了3个国家重点工程，让集团的市值翻了一番。这些实实在在的业绩，难道是一个傀儡，或者说是一个依靠家族背景的人能做得到的吗？就像我的设计，它的价值不在乎我是谁的学生，而在于方案本身是否能够创造价值。这一点，林夏早就看到了本事。说得好，沈一鸣说的对，你们女儿的远见和魄力啊，是比你们2个强多了。请你们真正相信她这一次，不是把她当做私家的女儿，而是把她当做星林集团的总裁来信任，相信她做的决定绝对不会错误。恭喜！沈继明，你带我来这儿干什么？林夏，你还记得我抢婚那天吗？横插一脚，我承认我是误会了。怎么，现在想起来要道歉了？不只是道歉，那个时候我虽然带你离开了婚礼现场，但是从来没有向你直面的、认真的表达我对你的情感。我没有对你表白，没有对你表达我的心意，不仅仅是出于误会，而是因为我真的喜欢你。所以今天我想补偿你一次，认真的、正式的向你表白。继明，你司令下，我喜欢你，不仅仅是因为你帮我争取项目，不仅仅是因为你是星林集团的总裁，而是因为你就是你，是那个倔强、勇敢、聪明的你。现在我可以正大光明的站在你身边吗？你知不知道，你抢婚那天起，我就给你机会了。那现在我可以再正式一点。好，答应你。